大王子啊，能不能出来一下呀？我要干活了，我要洗洗里面，你出来吧，好不好？我开了啊，别的猫一听见这个，哎呦，你还挑战呢，吸尘器的声音就没影了。出来呀，出来，我要洗洗里面，竟然不害怕，出来出来，哎呦呦，你还打它了，那你倒是出来呀。到湿气里面啊，还不出来，就这还不出来，你这窝儿，大王子啊，你别摁着呀，我要吸窝里面，出来呀，不能吸，我要吸你的毛，吸毛，哎呀，真吸住了，正好这个吸毛还挺管用的。原来吸猫都是从这儿来的，还不走，大王子，这还不走？尾巴都吸进去了，哎呦，那你倒是出来呀，出来呀，说啥也不出来，你说咋办？把窝洗洗呀。看我卖萌，那你还卖萌啊？那现在把你也洗洗吧，这样就不用刮毛了。他还以为我在跟他玩呢。这干嘛呀？这今天就是说啥也不让吸了，不是玩具。这小表情，这不是玩具。大王子一天可逗了，只要你要一下地，就抱你的腿。赖皮一样，然后拿着它拖地都行，粘的要命。大王子啊，那咋办呀？我得，这头一次见喜欢玩这吸尘器的猫，别的猫都吓得全钻底下去了，好奇的。我给你拿吃的好不好？吃点好东西就出来好不好？来，吃营养片，来，过来。来吃营养片，来，也是个吃货。那你出来，今天都早上都吃过了，只有吃才能出来。赶紧洗洗啊！好了，就给点吃的，终于把这窝吸了。是你的王座吗？一刻也不能离开。